大家好，我是超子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容易感冒咳嗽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冰糖雪梨炖金桔，润肺化痰，经常吃可以有效的缓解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开始操作。首先准备金桔500克，放入1勺盐，少许小苏打，加入清水，提前浸泡半个小时。这一步的目的是可以杀菌、去除农药残留。浸泡好的金桔，用手揉搓清洗，去掉表面的蜡物质。经过浸泡以后，就很容易洗净了。搓洗完以后，把水倒掉，再用清水清洗2遍，彻底洗净。洗净的金桔稍微控水，把尾巴去掉，在上面改10字花刀，这样它的营养成分更容易释放出来。全部切好以后，放入盆中。再准备半个雪梨，清洗干净，切成小块。切好以后，跟金桔放在一起。再来半个柠檬，从中间切开。柠檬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以及各种营养物质。煮的时候找一个无油的锅，加入1000毫升清水，放入30克黄冰糖，甜度根据个人口味选择。接下来把金桔和雪梨一同倒入锅中，开大火烧开锅。开锅以后转开中小火炖10分钟。利用这个时间，大家可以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感谢您的支持。10分钟以后，汤汁逐渐变粘稠，这个时候改开大火，再烧2分钟。使汤汁都被金桔吸收。汤汁彻底粘稠以后，关火，稍微晾凉，挤入准备好的柠檬汁。柠檬汁要最后放，高温会破坏它的营养。调煎好的可以再放入一点蜂蜜，蜂蜜同样不耐高温，所以最后放。晾凉以后，装入瓶中或者保鲜盒中，盖上盖子，密封冷藏保存。吃的时候取2颗，用来泡水喝，效果非常不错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反复咳嗽，可以试着给家人做一下。学飞的同学点完赞，赶紧做给您心爱的人吃吧。再忙再累，记得按时吃饭，多喝热水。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